建议呢，最好你因为考试的时候只有这个纸本，所以务必尽量就是看这个比较 OK。因为考试如果你看了这个纸本里面的叙述，你也可以做出要的答案的话，那考试绝对就非常顺手。好，你不要一直看答案，因为看考试的时候没有答案可以给你看。OK， 所以你看习惯答案的人，有的时候我没有答案反而会做不下去。OK， 那尽量也不要照着打，有没有？像上面其实我都有一些答案，那你如果照着打的话，考试的时候也没有那个答案给你照着打，哦，那你可能就会慌了。好，那再来的话，一的部分哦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他说那个要建立一个表格，然后范围是这个范围，反正就是全部啦，哦 ，A1 到 M311， 然后套用一个格式哦，叫做样式是中等深浅第十个，所以中等深浅应该在中间吧，啊，第十个就算顺序第十个，然后名称的话要叫那个 scope 哦，好。所以第一个话，其实游标就放这个范围之内，然后呢，在上面找到常用里面有个设定，格式化为表格这个选项。然后接下来的话，我们找到那个中等深浅这个区块，第十个的话，应该一排好像七个吧，哦，八九十，应该是这个，哦 ，OK， 你就把它选到，啊，确定哪一个的话，游标放上去，它其实会显示出来，有没有表格样式？中等深浅十 ，OK 哈，所以它是中等深浅第十个的意思哈，点一下，好，第十个嘛哈 ，OK， 然后呢，他接下来问你说，哎，范围对不对 ？A1 到 M311， 哎，没错 ，OK， 直接按确定就可以了。那最大的变化就是说哈，那这个时候的格式化成表格，上面会多一个设计哦，啊，所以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哦，它就会跳出一个设计的这个版面出来 ，OK 哈。那如果没有表格的话，就不会有设计哦，这个可能要注意一下哈，哦。好，那最后的话呢，我们这边 OK 之后，最后表格的名称给他一下，哦，名称的话呢，他要我们把它打一个叫 scope 哦 ，scope 把它这个打上去。哦，那记得一样哦，千万不要没事又多一个空白，没事就出错了。OK， 记得哦，反正 scope enter 就可以了。好。那理论上这样应该就完成了。好，完成之后的话呢，那我们再来看一下第二题了。OK， 所以这一题的话应该就 ending 了。好，那照着做嘛，反正哦，这所以哦，第一个一定要看懂题目它要的功能在哪里，然后把那个功能做出来，答案就 OK 了哈，哦。再来的话，第二题哦，他说要与 scope list。工作表，然后进行列印，所以它这个地方是需要做一个列印的动作。那列印里面的话分成几个了，包含就是边界，外面要剩多少空白的，然后页首跟页尾，还有标题列。标题列前面好像有做过了，所以这个应该比较没问题。那这一题就完成了，大概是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列印的部分，有页首跟页尾，那首先的话呢，我们来调一下那个边界的部分，就是。上边界为 2.4 然后水平至中对齐，所以第一个先把它设定一下。那我的习惯是这样，我会找到那个，如果我要列印的话，我习惯会在版面配置。那我跟各位讲过，我的习惯是点选什么？点选那个就是版面设定的这个的右边有一个箭头，为什么？因为这全部都有了，你只要点下去版面设定所有功能呢，通通都会让你显示出来，所以特别注意，我是按这边版面配置的这个版面的这个箭头，那你说老师，那上面不是有个边界吗？从这边也可以啦，只是说我的习惯是怎么样？我的习惯因为这边比较集中，全部都在这里，所以直接点开来就 OK 了。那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边界。上面的话 2.4， 所以上面先给 2.4 Enter。我们先输入好了哈，这边边界嘛哈，先输入 2.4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呢，至中方是要水平至中，所以这边把水平至中打勾就可以了。好，这边把它打勾 ，OK。接下来的话呢，第二个就页首页尾哈，所以第一个这个跟这一个哦 ，OK 哈。那第二个的话呢，他说页首哦，页首的部分呢。它左边要插入一个图叫 csf.jp， 其实就是刚刚我们那个档案旁边有一个在图档，
然后把它的那个比例调成60%哈，然后中间有这几个字啦哈，这字也不能拼错，中间一定是空白哈。然后呢，换行输入这个哈，这个computation 哈，这个，那记得一定要换行。可是换行的时候特别注意哈，我记得好像换行你不能直接按，你习惯按 enter 嘛，可是你按 enter。我们等一下试一下，然后再来是字体哦，这个字体，然后颜色是蓝色，字大小为16 ，OK， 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先完成第一个左侧哦，所以再来怎么做页首的设定啊？页首的部分的话，你们可以看一下，先从边界切过来，然后你可以看到中间有两个按钮，一个是制定页首，我们按一下制定页首，好，那首先的话呢，它说左边哦，指的是这一个区块。然后他要做什么呢？左侧插入一个图，然后调整它的比例。哦，那首先的话呢，插入图啊，其实就上面一个按钮。那你们可以看到了哈，如果你要插入图片的话，会是在那个上方的按钮里面的右边算过来第二个就插入图片。哦，那这个图的部分的话呢，哈，我们因为这边好像一定要联网，所以我们改成叫离线工作。OK， 好，离线工作。那找到我应该我的那个练习题是放在那个桌面上 ，OK， 桌面上的练习题里面的第208 ，OK， 啊，你们看一下，你们把它放哪里？你们找一下，208里面的话呢，就会有个叫 CSF 的一个图啦，就这个图哈，所以你把它点选之后按插入就可以了。好，那这个图啊就会。